我是笨狼，我是真的狼，但不是真的笨哦。啊呜！一天爸爸，好无聊。嘿，有了，我去找爸爸玩。我的汤。爸爸，爸爸，本狼好无聊哦，陪我玩嘛。笨狼，爸爸要做饭呢，等下再陪你玩。哼，爸爸一点都不关心笨狼。笨狼！哎呦！看。就是因为你，这下汤没了。我都睡觉了，你还怪我，一点也不关心我。爸爸一点都不爱我。笨狼。宝贝们，跟我来，妈妈带你们去找吃的。爸爸不爱我，爸爸一点都不关心我。我不是你妈妈，我是男生啊。爸爸，爸爸。啊，不不不，我不是。爸爸不要我了，爸爸不要我了。这个小鸭子好可怜，没有爸爸了，我不能像笨狼爸爸对我那样。那我就暂时当他的爸爸吧。小鸭子，我真不是你爸爸，但我会帮你找到你的爸爸妈妈的。在这之前，我就先当你的爸爸吧。爸爸，爸爸。我不能总叫你小鸭子，世界上有那么多小鸭子。爸爸，爸爸。既然我叫笨狼，那你就叫笨鸭吧。爸爸，爸爸。你只会说爸爸吗？爸爸，爸爸。笨鸭，接下来我来教你走路吧。来，笨鸭，跟着我，像我这样抬腿走。对，笨鸭就是这样，再加大幅度，像我一样。爸爸，爸爸。对，就是这样，动作
大一点。贝亚，我刚才就是给你演示一下错误的走路方式，走路的时候眼睛一定要看前面，知道了吗？来，贝亚，继续跟我学走路，所有的动作都要跟着学哦。哎呦！哎呀！笨鸭，这个不用学。这下我只看前面的路了，你跟在我后面走，听到了吗？跟我走，左脚、右脚，左脚、右脚，左、右、左。小孩子真是不听话。小心，危险！你没事吧？怎么这么不听话呢？要你跟着我的。原来你是想抓虫子呀？好的，我来帮你抓。笨鸭，我没有抓到它，不过差一点就抓到它了。我来救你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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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是你呀，你没事吗？太好了。鸭子会游泳的呀。笨狼，谢谢你帮我照顾宝宝。你就是他的妈妈呀。笨鸭，太好了，我帮你找到妈妈了。妈妈，爸爸。
原来当爸爸这么辛苦，我能理解爸爸的苦心了。笨狼，笨狼，你在哪里？笨狼，爸爸，笨狼，哎呀，笨狼，爸爸可算找到你了。你去哪儿了呀？爸爸好担心你啊。爸爸，对不起，现在我能理解你的辛苦了。傻孩子，我们的笨狼终于长大了。说着悄悄话，彩虹秋千旋转，梦